日前，鞠婧祎创造营路透曝光一袭绿色短裙，太有海岛的味道了，是夏天的小仙女呀。珍珠白外套更是添加了典雅的气质。照片中，鞠婧祎穿着绿色的吊带短裙，看起来优雅大方，而且白到发光的皮肤真是令人羡慕。吊带的设计很好的突出鞠婧祎漂亮的锁骨跟天鹅颈，显出立体好身材，更显优雅妩媚。上半部分是亮片的材质，打造高贵华丽感，下身拼接了羽毛流苏，显得很有设计魅力，散发着梦幻的仙气。搭配一件白色针织白外套，显得特别的温柔。长款珍珠耳环和蝴蝶结、珍珠项链，更是添加了典雅的气质。鞠婧祎黑色微卷长发披肩，看上去十分温婉优雅。黑发衬得鞠婧祎的皮肤看上去更显白皙了，雪肌红唇分外迷人。长发搭配的是偏分的造型，看上去甜美俏皮，散发一种温柔迷人的气息。真不愧是四千年美女，真的太美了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